小黑和小花是一对被遗弃的流浪猫，它们生活在小区里，健康而快乐，过着自由自在的生活。小区里的居民都很喜欢它们，每天都会有人送来食物，而我们也坚持每晚为它们准备餐食，默默地希望它们能一直健康、快乐地成长。好了，没了，没了，没，那你看看，没，吃饭吧，没了，糟了，没事了。没你这样那么大。吃完条条就没事了。佳佳，佳佳，倒垃圾去吧，小倒垃圾去吧，没有了，给小黑送饭去。走，看看小黑去，到你家去。你怎么想起上外头玩了？你说我天天都在外头游荡，我是自由的猫。呀呀，上去，上。挠挠不得了。吃的喝的，暖宝宝，暖和的都给你搁好了。因为小黑还两头住呢。你住哪头啊？实现了居住自由。